我可能是第一个给狗带牵引绳被网暴的博主吧。事情是这样的，我今天带了一个邻居家小狗和我们家小狗一起出去玩的视频，引起了特别大的争议。争议点一，唯独小米坐副驾，而我们家的狗子呢全部坐在一起。争议点二呢，出去玩为什么小米带牵引，而我们家狗就不用带牵引呢？小米是流浪之王，丢了我就赚不了钱了。而我们家狗丢了无所谓，所以呢，今天我就针对这个问题做一个统一的回复。首先，我要告诉大家一件事，就是小米它处于发情期，在小米没那么火之前，我不止一次帮邻居家找狗，甚至就在今晚，小米都走丢了，趁着主人不注意，出去找小母狗去了。我和我媳妇都在找，我也不止一次的试过，没有牵引的情况下，能把小米喊回来。小米啊！哦，小米，可爱。视频里面小米根本不听我指令，而我要出去玩的地方又是深山老林，连手机信号都没有。哥你们说小米到底需不需要牵引？然后我再回复为什么我们家狗就不需要牵引呢？这一点我要说明啊，我这次带的狗都是我养了4到10年的狗，跟我都特别熟悉了。我呢也给你们看一段我在户外是怎么控制住我们家狗狗的，这是我那天直播的时候拍下的。视频里面有个牛，狗子们都要冲过去。嗨，毛毛，快点回来，里面有流水的，毛毛回来。等等，毛毛回来，毛毛回来。我只要吼一嗓子，我们家狗都会回来。也就是说，我在户外有10足把握能控制住它们。所以呢，这就是我给小米带牵引，而我们家狗不用带牵引的原因。小米又为什么坐副驾呢？因为我车上狗特别多，又怕狗闷，所以开车的时候都把窗户打开。而且我根本不是它的主人，我怕它遇到激动情况会跳车，而副驾呢正好有安全带，所以小米只能坐这。最后呢，我再针对有的人说小米流量高，而我们家狗没有流量，所以我对小米有偏爱这一点。首先我要说明的是，我们家狗狗每只其实都是流量明星。咱们就说画面里面这个白发豆佩奇，我以前拍了它14条作品，一共4.5个亿的播放，难道佩奇就不是流量明星吗？而且法斗身体更弱，它也没坐副驾呀。再给你们看一个我发我们家宠物的流量到底是怎么样的。咱们点开这个将近1亿播放的视频，其实对于自媒体博主来说，像这种1亿播放的大爆款，你只要把它做成系列，你每条作品都会有类似播放。1亿如果没有3、5千万应该会有的。包括我之前用了20条作品做了30万粉丝的小帅家邻居号，每天只拍馋我们家狗的视频，每条都有大几百万和上千万的播放。如果我为了追求流量，我完全可以继续做这个系列，但是我毅然决然的把它改成了小米朋友圈。可能对于有些人来说流量至上，但是我做博主至少已经有10年了，做大家喜欢的内容和做流量只是我的日常工作而已，所以我并不会因为小米有流量而忽视我的狗。我看它和看我自己的狗狗始终心情是一样的，它们对于我来说都很重要。视频的最后呢，我还是希望告诉大家一件事，就是我开这个号目的其实本身只是为了分享生活。直到有一天我把和小米的故事分享到网络上后，找到了很多志同道合的朋友，找到你们以后，让我重新感受到了当博主的快乐。所以这才是为什么我花那么多精力在这个粉丝量不多的账号上的原因。最后呢，还是感谢大家的喜欢。最近1个月是我做博主最快乐的时光，以后我会做出更有意思的作品回馈大家。